正宗好青年，正宗好声音，欢迎各位收看由大剧领导品牌优酷指数大剧排行榜为您冠名的大剧排行榜青年好声音。新春歌不挂科，春歌增歌犀利歌，为青年好声音加油！本届青年好声音中，4位导师最得意的门生将有机会踏上岛国爱情动作片的梦想之旅。好照片、好声音，猛戳该节目链接10次或10次以上的观众，即有机会获得冠希哥珍藏摄影作品一套。好的，就是现在，青年好声音第1期正式开始，有请我们的4位导师。我们背对舞台，所以我们完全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我们不知道他们长得是什么样子，也不知道他们是从哪儿来。当你听到极具爆发力的嗓音，转身却可能是一个很娇小的女孩。你必须要用心唱，才能打动我。首先登场的这位来自北京的女博士，大学老师全真。前不久，她刚跟相恋3年的男友分手，今天来到青年好声音的舞台，她就是想用自己的歌声来祭奠逝去的爱情。面对这样一个为爱痴狂的女孩，我们的导师会做出怎样的评价呢？可以，好听，行，我是第一个拍的。我今年有32场的全国巡演的个人演唱会，我邀请你当我的嘉宾。贿赂。最后说一句，妹妹，你是一个非常非常有气场的歌手。恭喜全真得到导师的认可。下面要出场的这位歌手荷西，也是因为爱情登上我们舞台的，不过他的目的却是为了获得女孩的芳心，让我们拭目以待。小酒窝长睫毛是你最美的记号，你每天睡不着，想念你的微笑，你不知道你对我多么重要，有了你生命完全的更好。小姐吗？如此抽象的歌声，我们的导师会作何反应呢？这个误差太大了。那英同学，加油吧！加油！谢谢大家。23岁小伙荷西勇敢追爱的勇气令人钦佩，但这唱功实在是不敢恭维。下面要出场的是来自某广告公司的职员张志明，因为和比自己大5岁的女友相恋，一直被各种人唱衰打枪。今天登上我们青年好声音的舞台，张志明是要向电视机前的女友徐春娇证明自己对这段姐弟恋的决心和勇气。谁想得到他是男的？天哪！哇，我的天哪！太特别了，我的团队缺一个。哦，是缺一个。他的嗓音太有煽动性了，一出来，你看所有人都傻了。唱的是真的很迷人。你真的是一个，这个我们这么多天听声音的，你是一个奇葩来的。看完这段很傻很天真的表演，似乎令在场的导师们都 hold 不住了。看来有些时候光靠模仿是完全行不通的。如果娇美被现实大海冷冷抛下，年轻的色彩忽然被掩盖，你的影子无情在身边徘徊。光那个醉，雪儿那个飘，雪儿那个飘飘。
看来光有一副好嗓子也是不行的，只有真正走心的歌唱才能感动自己，感动评委。我再不愿见你在深夜里买醉，不愿别的男人见识你的妩媚，你该知道这样会让我心碎。答应我，你从此不在深夜里徘徊，不要轻易尝试。我说不出话来了。哎，你去掉眼泪了？没有，哭了你？哇，我是眼睛太干是吧？哇，一定是一个有故事的人，才能够唱出来的。唱每一个歌词，每一段歌词，我都想起了我们曾经。我们都被你给感动到了。80后小白领向南通过一首情深意切的《爱如潮水》成功晋级下一轮。下面这位即将出场的选手米莱也带着一个爱情故事而来。在这个人人都爱白富美的年代，如假包换的准富二代米莱却偏偏上演了一出白富美苦追爱穷矬的凄美爱情故事。不知道他的爱情故事能不能同样获得4位导师的青睐。你和我之间的遥远，永远隔着亲切爱笑的可怜，伸出右手想陪着你向前走，感受你爱我的心跳在左边，那么深深爱你的我，你一定看得见。好了，该我们这要施展公益的时候了。哎，我是第一个，对吗？那不重要，那不重要。为什么不重要？你不小心按到的。我还没有，我看到了你一滑按到。我纠结了半天，对不对？反正你无所谓。我干嘛无所谓啊？你的歌不就是无所谓吗？你无所谓。我对他太有所谓。我求求你了！怎么这种都选我？我也有招啊！奇怪了。我们队就要你这样的，我求求你了。到这里，再一次特别感谢大剧领导品牌优酷指数大剧排行榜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我们下期再见。